Hello， 这是 Osborne 最新的 Lights and Sounds Unicorn 的音效跟亮光书。那这个书里面呢，它是在讲一个小小的独角兽，它的生日要庆祝的故事，然后他去找很多的朋友。它每一页呢都有一个按键，按下去的时候会有这个动物，就是神话动物发出的声音跟亮光。然后在晚上读的时候，黑黑的地方也很有气氛哦。然后呢，他就去找这个fairies 来请他们要去参加他的生日宴会。这里就变成2个的这个灯泡。在下一个呢，再按下去，他去找这个其他的，这个是 The Unicorn Fly to Golden Leaf Forest where the elves live， 所以他就找 elf 来一起庆祝生日。按下去的会有3个。就是灯泡亮起来，然后就有那种叮咚很像风铃的声音。然后呢，他去找这个 dragon 来去跟他一起庆祝。最后呢，大家都到了，然后他们就唱一个很快乐的生日快乐的这个结尾的歌。所以这很适合送这个要生日的小朋友啊，还有对这个神话动物有憧憬的这个童话迷。所以呢，有兴趣的朋友，你可以入手这一本，这个也很适合做各式各样的礼物啊，譬如说生日啊，或者是 Christmas gift。你看它是蓝色的，也蛮应景这种冰天雪地的气氛。这个原价是19.99块哦。